先开始来看，就是运动菜馆今仔十点是正式开始卖咯。啊，第一波是来杀出37场比赛。啊，明仔三亚这7点，台湾是跟王建民是要来升发，要来对到这个追求队，所以真侪人买哦，因是看好讲王建民会当来得到第六胜。十点跟小姐抢到头香，开100块被小苏王建民才杀上场升发，会当得到六连胜。我买胜分差，啊，买一场就买王建民赢家。100块的话，就是大概就是乘以4嘛，就是400吧。除了以前两队分数差偌济以外，一个牛分，组客队其中一队牛，另外一队分数。初三杨志甲水手车拼，北附近开出杨志牛水手一分半，赔率1.80，所以确实杨志赢超过两分就当赢800块。而且赔率会看签偌济状况，随时调整。消费者以签的时间点表现的赔率为准。另外，一切组队客队输赢或者是和球定胜负。运彩头一天上路，民众除了看好王建民，其他细节也是无啥啥。要看一下到底怎么玩，还不知道啊，电视也没有说明呢、啊，到底怎么玩？哈、哦，我想要赌王建民而已啊。现在玩过一次就比较好了，对，现在已经比较了解了。外界烦恼运动菜馆可能抢公益菜馆的销售，不过头家真乐观。对运动赛事有这个高度兴趣的，他可能很专心、很认真哦，所以他支持度很高。那不见得他会买乐透，他是有区隔的。上路头一天，北京是前往目前全台有120多家经济小商的当地，而且各地增加中，复杂多关怀运动菜馆的生活，民众接受到各位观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现在运动菜馆签的对象拢是这国外比赛，包括王建民的这个美国大联盟，加这澳洲的卡球联盟。啊，现在中华职棒、加拿大球拢也搁无，就那引起了这国内体育人士因的反弹。王建民的美国职棒大联盟，也有澳洲卡球联赛。台湾运动菜馆初期是以外国比赛做目标，中华职棒甲中华职拿无伫内底。发行国内的这个运动彩券，主要的用意是希望能够筹措财源，进而让我们国内体育事业、体育发展能够更加蓬勃。富邦银行将整个标的物列为呢，变成都是国外的赛会。忽略了我们国内的中华职棒以及超级篮球，那我觉得会将我们国内的重要的两个赛事会边缘化。吴志雄进一步表示，按照体委会规划，八月底才加中华职棒来的运动菜馆。不过目前看中华职棒的球迷人数愈来愈少，中华职棒的比赛到八月也要结束，八月份才来的运动菜馆已经上班了。他的这个赛事也还不够多，他的。到目前为止才第四名，还第五名，所以我想直到有一天他累积的赛事比较多的时候，像国内的其他这些赛事，包括 SPL， 我们也都会考虑把它拿。北附近介绍，等到八月份，唔拿中华职棒奥运的亚球跟篮球两个项目，也纳入运动菜馆内边。记者综合报道。运动菜馆初期只是只有这100间的店面，爱讲要卖一个月了，开始增加到这200间的投注站。啊，今年啊，就这敢会来影响到消费者买菜馆的意愿的。有这菜馆的这经销公公来讲讲，这实在是因为这台北富邦银行因的申请的条款伤过严格了，才会无法度来拍开通路。运动菜馆五月初二就要开始备案，不过初期仅仅100间的经销商，经销商认为台湾富邦银行规定伤过严格，即马台湾菜馆只3坪就当营业，不过运动菜馆却是规定爱10坪。以及咱第一台北市内，你若讲要讲找一个10坪以上的店面哦，唔是讲遐尼简单，讲像这热式团体讲，伊一个一间店安尼讲一2万、3-5万，伊就做会起来。你像当初台仔坚持3坪，到后来有原则吗？有形象吗？但是现在7坪，你10坪可以开放到7坪，那再差个1-2坪有差吗？我是觉得说，只要设备能进去，能赚钱最重要。除了租借店面无简单，运动菜馆的生活也伤过复杂，可能会影响买气，所以真侪经销商拢伫观察。伊的玩法复杂，有所以讲，你们在今麦市场市面上经销商在评估哦，做运动彩券的人哦，头一年只你。一年一到1.5年都是要赔钱。
各位车的运动菜馆就要抢到啊！要过即马来看菜馆行，连接广告扛棒甲宣传拢无，搁再加上实体通路，敢那一百外间，到时阵就算讲消费者想要买运动菜馆，也可能买无。经销商甲消费者拢伫问运动菜馆到底敢有准备好势？记者综合报道。